依家邀請各僑聯嘅領導同我哋斗山同鄉會大家合照。OK， 多謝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。依家邀請我哋斗山同鄉會嘅職員大家上嚟影翻張大合照。我哋斗山同鄉會嘅職員，我哋斗山同鄉會前輩上嚟台前，大家影張合照。春暉映彩，鄉情融暖。2025年4月19日，美國斗山同鄉總會成立25週年慶典暨聯歡敬老晚宴於紐約布魯克林新鳳凰城大酒樓隆重舉行，500多位嘉賓與鄉親齊聚一堂，共聚鄉情。現場座無虛席，氣氛熱烈。慶典響激昂嘅醒獅彩青鑼鼓聲中拉開帷幕，同鄉總會主席阮秉志響致辭中，首先向撥冗蒞臨嘅各界賢達致以誠摯謝意。佢特別回顧咗同鄉總會25載發展歷程，感恩各界友好團體、兄弟社團及全體同仁嘅鼎力支持。佢強調將秉承凝聚鄉情、服務僑胞、回饋桑梓嘅創會宗旨繼往開來。回歸25年，我哋斗山同鄉會經歷咗種種意義，小學都無數喜樂同成就。25年前，我哋為就業界請下一定為未來一美好環境。25年嚟，我哋同佢過幾十年，我真係遇見咗佢們。佢哋感謝所有一直以來支持我哋一向敬愛嘅國家朋友，讓人民的無比榮幸。同鄉總會名譽主席陳麥潔明響隨後嘅致辭中，高度肯定咗同鄉總會始終與家鄉發展同頻共振，讚譽會員們雖居海外，猶懷赤子心嘅家國情懷。在熱烈的掌聲中，美國斗山同鄉總會顧問、前斗山鎮鎮長周善榮向僑胞們介紹咗家鄉發展新貌，依託國家級農業產業強鎮優勢，斗山正以鰻魚、絲苗米、麻黃雞等特色產業為引擎，通過廣東省農產品加工示範區平台實現跨越式發展。佢動情地講，海外鄉親對故土嘅熱忱如燎原之火，家鄉人民永誌不忘這份血濃於水嘅心情。加州斗山同鄉聯誼會會長曾偉軍專程橫跨北美大陸赴會，佢萬里赴盛會，赤誠係鄉情嘅精神贏得滿堂喝彩。多謝。紐約州眾議員鄭永佳專程出席慶典並致辭，高度讚揚同鄉總會25載如一日扎根社區、服務僑胞嘅卓越貢獻，並向同鄉總會頒發有州眾議會金色徽章嘅褒獎狀，褒揚該會為僑社發展注入持續動力。春風春意春意濃，鄉天相聚樂融融。常務副主席鄧展輝宣讀來自家鄉政府嘅賀信時，特別轉達咗常回家看看嘅殷切期盼，誠邀僑胞共鑒故園新顏，齊繪發展藍圖。常務副主席趙旭斌介紹咗同鄉總會職員，並感謝他們多年來為同鄉總會的發展壯大付出辛勤汗水。晚會司儀由中文書記趙國峰、英文書記伍翠娥擔任。常務副主席陳永錦致答謝詞，佢代表同鄉總會鄭重感謝各友好團體惠贈嘅花籃、賀儀，承諾將銘記這份深情厚誼，續寫同鄉總會發展新篇。慶典高潮迭起，精彩紛呈嘅歌舞表演與經久不息嘅掌聲交相輝映，千帆競發同舟濟，萬里鵬程赤子心。當歌聲嘅旋律悠然響起，這場融匯鄉愁溫度與人民厚道嘅文化盛典圓滿落下帷幕。美國斗山同鄉總會將始終秉持服務僑胞嘅宗旨，以鄉情凝聚共識，以服務匯聚僑心，與全球鄉親同心協力，貢獻僑智僑力，擘劃家鄉發展新途徑，共築美好未來新篇章。依家係敬酒環節，依家邀請我哋斗山同鄉會所有嘅元老、職員同埋主席上台為嘉賓敬酒。請大家拎起手中嘅酒杯。第一杯，祝我哋斗山同鄉總會會務昌隆，
蒸蒸日上，乾杯！第二杯，祝僑社繁榮安定，世界和平，乾杯！第三杯，祝在座各位身體健康，家庭幸福，乾杯！多謝大家。娛樂節目繼續。找